为您带来第一手的资讯。虽然当地已经入夜，但是还有很多热情的球迷来到了现场。我的声音相信大家都听出来的，是的，还是我王涛。我的搭档呢，大家也听出来了，他没说话你就知道是我的老朋友苏东。有一场小组赛的争夺将在这里进行，我想今天一定会有一场梦幻般的精彩较量啊。主队的小组赛开局相当不错，青木战就才刚开始不久，裁判就吹停了比赛。红牌直接罚下，比赛才刚开始，球还没碰几下呢，这就要离场了，麻烦了。但是我倒觉得刚才这个犯规应该是一张黄牌。这突破过去就是个机会啊。万万没想到，居然是十人作战的他们打破了场上的僵局。再来看一下他们这次经典的反击战，拿到球之后整个由守转攻的过程非常流畅，最后来了一脚精彩的推射，球在空中划出一道美妙的弧线直飞网窝。比分现在变成了1-0。成功靠华产抢回球权，盖得不错。双妹子王双拿球，王双得分的机会，刚开场不久，裁判就火眼金睛啊。裁判很有原则啊，不会因为你们少人比分落后就对你们网开一面。哎，当然保证公平是裁判的第一要务。哎，他的护球技术啊还是过关的，非常聪明的防守，别失误啊，周围还有对方的球员。王双这个球会有机会吗？漂亮的扑救啊。球权被对手拿到，他这是在示范啊，怎么带球向前，明显的机会，他又进球了，本场比赛的第二次破门。再来回顾一下这个进球，首先是这脚传中，落点极佳，他在门前拿到了打门的机会，由于距离球门太近了，对方根本没有办法能够阻挡他。比分已经被改写成了2-0。他这边机会不错，空间很大，对手啊真是一点面子都不给啊，刚才说这次进攻可以成功，就被他们终结了。进入对方腹地了，可能有机会，看看这次能不能转换为进球。全队都要好好感谢一下门将啊，这个抢断动作啊，看起来有犯规的嫌疑，但是看看这球怎么样，门将这次扑得漂亮。哎，慢慢组织，别着急。好机会，门将这次扑得漂亮啊。落点在禁区中央，现在就是反击的大好机会啊。防守队员没有对他造成阻碍，这球能进吗？漂亮，他们再加一城，现在3球领先。再看一下进球的过程，成功的摆脱了对方的防守队员，最后还秀了一下脚法推射，将球打进。分差太大了，
这个球应该能找到队友。这个球啊，确实要表扬防守队员的表现啊。裁判给了角球，直接开到了禁区里，球被踢出来了，但飞得不远，对方还能组织进攻。这叫凌空抽射，顶级的球感，顶级的射术，顶级的进球啊！回放来了，看看这个传中真是恰到好处啊，然后他在距离球门这么近啊，拿到这机会啊，当然是不会错过的。比分被改写成3-1了。他用一个漂亮的拦截把球抢走了。桑塔纳，这球应该能穿透防线，落点不够精准，被防守方抢到点，将球铲出底线了，对方得到了一个角球。角球奔着禁区去了，球进了，他们后期发力看起来有点效果，现在只差一个球了。我们通过回放再来看一下他们这次的角球进攻，当然他也不会浪费这样的机会，一个头球轻松的将球顶进对方大门。目前双方的比分是3-2。一脚将球转移到另一边，抢断了对手的传球啊，没有选择继续下底，而是带球内切，好机会，一次成功的扑救。这次选择慢慢来，他们熟练的倒脚真是精彩啊，对手的射门过不了门将这一关。王双杀到前场，机会来了，多好的扩大比分优势的机会啊，就是把握不住。创造机会的能力值得表扬，但是把握机会的能力有待提高。来，刚才这个抢断十分关键，唐佳丽直接铲出边线了，接外球，中国女足弄丢了球权，裁判示意比赛将有2分钟的伤停补时，这视野很好，传得不错，他要小心啊，之前已经吃过牌了。他拿到了本场比赛的第二张黄牌啊，两黄变一红，他现在得离场了。禁区内有队友在接应，一脚横传打过去，太险了，不过防守队员抢先把皮球踢出了危险区域，突施冷箭，简直不可思议，不敢相信我们的眼睛，居然在落后3球的情况下将比分扳平，每一个人都陷入了疯狂，陷入了癫狂，他一个人贡献了3粒进球，哦，没法阻挡了。对，在主裁判的哨声中，上半场比赛结束了。双方交换场地，下半场比赛开始。
用一个精彩的滑铲把球抢了回来。他的盘带技术不错，继续带球前进，这就尴尬了啊！才夸他们进攻很有威胁，你看就被对方断球了，不禁夸。娄佳慧，王双，过顶挑传，结果啊没能形成机会。这球没射正，偏出力度许多。王珊珊，机会不错，这次拦截啊真的非常漂亮，让对手之前的组织全部变得徒劳无功了。有机会展开反击，很有希望的一次反击，结果球没拿稳，球出界了，这是个界外球。他打得非常自信，带着球直奔对方的防线而去。领先的机会出现了，又是门将，他又扑出了一个必进球啊！这种距离留给他反应的空间很小了已经，但是他就是能把球扑出去。是战术球啊，防守不错，在自己后场把球抢断了。对手通过组织好不容易才找到漏洞进入禁区，但是这次禁区内的抢断直接把对手的这个警报解除了。哎，有队友上来帮忙了，直接打门，打的是不错啊，但是门将还是很轻松地扑到了球。王双成功的拦截，球回到了他们脚下。攻到了前场，球被扑出去了，不过警报还没有解除，他们能不能利用这个角球来改写比分呢？这个角球飞向了禁区中间，解围效果不好啊，门将没有给对手机会，这球被防守队员碰出了底线，继续由他们发角球。是时候发起反击了，看看他们如何把握反击的时机。打门很果断，刚才这次反击啊非常漂亮，可惜最后是没能成功破门。但如果对方没有引起重视，迟早会在他们的反击上吃大亏的，迟早的。对手成功拿到球权，有对手围过来了，比赛的常规时间来到了最后的20分钟。这个传球真是送了个大礼给对手啊。王双到了他表现的时候了，领先的机会，球进了，帽子戏法完成，他可以在赛后把比赛用球带回家了。这帽子戏法先生脸上的笑容啊都已经溢出屏幕了，如果我是他的话，我肯定会在日历上把今天单独给圈出来啊，这确实是值得他铭记的日子，成功上演了帽子戏法。哎，就在大家以为要以平局收场的时候，终于有人站出来打破比分了。没错，这就很可能会决定比赛的胜负啊。不错，抢到了球权，
脚怒射，门将这次扑得漂亮。看样子教练员要调整他场上球员了。角球给到了禁区中间，头球，门将早已经候在那儿了。哈哈，自然而然的把这球挡出。嗯。王双，我们看到球又回到了他们脚下。现在还落后一球，这可能是他们扳平比分、挽救比赛的最后机会啊！这一脚传中啊，还是过不了他这关啊。他们失去了球权。球传出来了，他想用远射啊来试试运气，基本上没有给门将造成麻烦。常规时间5分钟倒计时，干净利落的夺回球权，完美的滑铲。这球他自己不太好处理啊，但他也不慌，毕竟哎，这队友啊给他的保护还不错。王珊珊断掉了对手的传球，还要再补时2分钟，全场比赛才能结束。这是个非常好的反击机会，球丢了，反击没有打成。中场哨声响起。